第一，第二，你知道孔子庙里面有什么？拜孔子的人。他是智慧鸟。智慧鸟。他是智慧鸟。小智慧鸟就要滑稽。寒假结束，我直接读大学，一镜到底，没在开玩笑的。大学之道，在明明德，在亲民。在止于至善，知止而后有定，定而后能静，静而后能安，安而后能虑，虑而后能得。物有本末，事有终始，知所先后，则近道矣。古之欲明明德于天下者，先治其国；欲治其国者，先齐其家。欲齐其家者，先修其身；欲修其身者，先正其心；欲正其心者，先诚其意；欲诚其意者，先治其知。治之在格物，物格而后知至，知至而后意诚，意诚而后心正，心正而后身修，身修而后家齐。家齐而后国治，国治而后天下平。治天子以至于庶人，依世间以修身为本。其本乱而末治者否矣。其所厚者薄，而其所薄者厚，谓之有也。怎么样，漂亮吧？一镜到底，我就是那么帅。拍完了，拍完了吗？也不是，这是岐山的高雄孔子庙，原本是日本的岐山神社，国民党来台的时候把它拆掉，做成了孔子庙。我们这次参观有很多不认识的名字。孔子有72个得意门生，东边有40个，西吴有39个牌位，多出来的7个是谁？7个小矮人。我现在身后那个偏橘色的柱子就是岐山糖厂。岐山糖厂。岐山原来是长这样子的。其实从这角度看，岐山还蛮小，很小。最新王子。